阿拉斯加的夜晚冷得让人无法呼吸，但那天晚上，比寒冷更让人窒息的是门外的那道身影。暴风雪咆哮着吞噬世界。男人杰克·弗罗斯特正准备熄灯休息，忽然听到门廊上传来微弱的刮擦声。他警觉地拿起猎枪，缓缓打开门。一只奄奄一息的母熊倒在他门前，身上覆满冰雪，几乎冻僵。更让他震惊的是，在他身后，两只瑟瑟发抖的幼崽紧紧依偎着母亲，眼神里透着绝望的哀求。杰克知道，让野生熊靠近人类是违反所有荒野生存规则的，但他也明白，如果他不做点什么，这对母子很快就会被冻死。在这片严酷的荒原上，人和野兽的生死有时只取决于一个决定。而现在，杰克站在门口，犹豫着是否要打开那扇门。杰克·弗罗斯特在阿拉斯加的荒野深处独居了5年，最接近的城镇要驱车4小时才能到达。他曾是西雅图的一名野生动物摄影师，镜头下的狼、麋鹿和熊曾登上世界顶级杂志的封面。然而，3年前，妻子的去世彻底改变了他的生活。他抛下一切，逃离喧嚣，选择在极寒之地隐居，用孤独填补心中的空缺。这一天和往常的冬日无异，壁炉里木柴噼啪作响，温度计上的数字停在-40度，且仍在下降。天气预报警告北方正有一场破纪录的暴风雪逼近，可能会带来数天甚至数周的封锁。杰克按照惯例清点物资，固定发电机，确保所有生存设备运转正常。他知道，在阿拉斯加，哪怕是一个小失误都可能致命。父亲的忠告始终回荡在他耳边：儿子，大自然不会原谅粗心大意的人。黄昏时分，暴风雪终于来了，狂风卷着雪花形成一堵厚实的白墙，几步之外便是一片混沌。杰克加固门窗，检查卫星电话，准备迎接一个难熬的夜晚。寒风从房子的每条缝隙钻进来，发出诡异的呼啸声，像是鬼魅在低声哀鸣。这声音让杰克浑身不自在，总觉得哪里不对劲。而真正让他紧张起来的是午夜刚过的一个异常动静。就在风声中，他突然听到了一个低沉的声音，几乎被暴风雪吞没，但还是清晰地传进了他的耳朵。他猛地从椅子上弹起，心跳加速。这声音他太熟悉了，那是熊的声音，而且离他的小屋非常近。这可不正常，2月的熊应该都还在冬眠，根本不该在这种天气里活动。如果现在还有熊在外面走动，那就说明有大事发生了。杰克立刻拿起手电筒，放轻脚步，慢慢走向窗户。寒风咆哮，厚厚的积雪覆盖了整片大地，手电筒的光勉强能照出去，但视线依然受限。他看了一眼温度计，-45度，加上风寒效应，外面的温度可能还更低，能把人活活冻死。然后他看到了他们3道黑影在风雪中缓慢移动，一只母熊带着2只幼崽，艰难地在积雪中挣扎。即使隔着船舱，杰克也能感受到驼们的绝望。母熊原本强劲的步伐变得迟缓无力，幼崽紧紧依偎着它，小小的身体不断颤抖，明显快撑不住了。身为一名野生动物摄影师，杰克对动物的行为再熟悉不过，他一眼就看出来，这只母熊是被迫出来的。正常情况下，熊绝对不会在这种极端天气里带着幼崽到处跑，除非驼们的巢穴出了问题，被迫逃了出来。这场暴风雪可能会要了驼们的命。母熊带着幼崽艰难地靠近小屋，
似乎想找个地方躲避风雪。手电筒的光照在驼们身上，杰克这才看清楚，驼们的皮毛已经结了一层厚厚的冰霜，幼崽们缩成一团，剧烈发抖。驼们太小了，根本无法抵抗这样的低温。母熊的步伐越来越慢，身体开始摇晃，显然已经快撑不住了。杰克的心跳加快，这正是所有野外生存指南里说的危险情况。一般来说，靠近人类建筑的熊很危险，但这情况明显不一样。一只绝望的母熊会不惜一切保护它的孩子。透过窗户，它可以更清楚地看到那2只幼崽。驼们比正常幼熊小很多，应该是冬天晚期才出生的，这让驼们的生存几率变得更渺茫。母熊开始在门廊前的雪地里刨坑，想挖个地方让幼崽藏身，但风雪太强，刚挖开的雪堆立刻又被吹散，让他的努力全都白费。温度还在下降，甚至连温度计里的液体都冻住了。杰克看到母熊用自己的身体挡住刺骨的寒风，努力保护他的孩子。突然，其中一只幼崽一个踉跄，跌进深雪里。母熊立刻伸爪把驼捞起来，但驼的动作已经变得很慢，好像意识越来越模糊。驼们已经在寒风中苦撑了1个小时，状况越来越糟。另一只幼崽也撑不住了，倒下后过了很久才勉强爬起来。母熊想帮助驼们，但它自己的体力也在迅速消耗，动作开始变得迟钝无力。然后母熊发出了一声低沉的呻吟，这声音穿透狂风，带着绝望与无助，让杰克的心猛地一紧，浑身发冷。这场风暴正把这一家3口往死路上逼。杰克握紧了手电筒，深吸了一口气，心里只有一个念头：如果他什么都不做，这3只熊今晚恐怕熬不过去了。现在熊群挤在门廊上，做着最后的努力，试图找到哪怕一丝避风的地方。幼崽几乎毫无动静，而母熊的眼神因寒冷而变得呆滞无神。在手电筒微弱的光线下，杰克注意到它们的颤抖已经减弱，这并非好兆头，而是体温过低的危险信号。杰克的手停在门把上，他所学的一切野外生存知识都在告诫他不要轻举妄动，务必待在室内。但他的门廊上，3只熊正慢慢被严寒吞噬，面对即将死去、渴求帮助的生命。这些生存规则的意义又是什么呢？幼崽几乎完全停止了活动，母熊用自己庞大的身躯拼命遮挡风雪，试图给予它们最后的温暖。透过窗户，他的目光与杰克的对上了。那一刻，他看到了令他心头一颤的东西。那双眼睛里没有攻击性，只有深深的疲惫、绝望，以及一种即将放弃的恐惧。杰克的小屋旁有一间储藏室，平时用来存放摄影器材，隔热性能良好，且与主屋分开，拥有独立的入口。它或许能成为熊的临时避难所，但让3只体温急剧下降的熊进屋，无疑是疯狂的举动。这意味着巨大的风险，惊慌失措的母熊可能会摧毁小屋，让杰克被困在风暴中，失去所有庇护。然而，幼崽已经彻底不动了，唯一能证明它们尚存气息的，只有胸膛微微起伏。母熊的眼睛缓缓闭上，庞大的身体逐渐倒向雪地。如果再迟疑几分钟，它们可能真的熬不过去了。杰克迅速打开储藏室所有的暖气，让里面尽可能温暖。他在门口铺上毯子，做好了准备。透过窗户，母熊始终盯着他的动作，目光紧紧跟随，仿佛明白了他要做什么。这一刻，杰克眼中已不再是危险的猛兽，而是一位为了孩子拼尽一切的母亲。风声呼啸，气温继续骤降，
钟上的指针指向凌晨2点，夜晚最冷、最黑暗的时刻。杰克深吸了一口气，缓缓转动门把，门发出一声尖锐的吱呀声，在寂静的寒夜中显得格外响亮。狂风立刻灌入小屋，裹挟着刺骨的冷意和细碎的雪花。熊群距离他不过几步之遥，他们的身体几乎被厚厚的积雪掩埋。杰克缓慢而谨慎地踏上门廊，母熊的眼睛微微闪烁，但它没有攻击的迹象。它的生存本能似乎正与彻骨的疲惫抗衡。它抬起头，鼻孔微微张开，嗅探着空气中的陌生气息。杰克用平稳、低沉的声音轻声说道，同时清理出一条从门廊通向储藏室的道路。他的动作缓慢而温和，没有任何威胁性。没事的，他低声安抚。虽然他知道熊听不懂他的话，但母熊依旧凝视着他，未曾露出敌意。小熊崽们依旧纹丝不动，稚嫩的身躯几乎完全埋在雪中，生命的气息微弱至极。时间已经不多了，在这样的天气里，即便是杰克也无法在外面待太久。他必须立刻行动，否则就彻底失去这个机会。他深吸了一口气，双手微微颤抖着推开储藏室的门。温暖的空气立刻溢出，与寒夜交汇，蒸腾起一层朦胧的白雾。母熊闻到了暖意，鼻孔张开，这是他过去1小时里最有力的动作。杰克抱起毯子，鼓起勇气迈向熊群，心跳如雷。母熊的目光紧锁着他，但他的保护本能似乎已经被严寒和极度的疲惫削弱。他知道这一切都必须快一点，再快一点，因为他们的时间已经所剩无几。当他距离幼崽只有几公尺时，他深吸一口气，缓缓地将一条毯子轻轻覆盖在他们身上，生怕惊动了他们的母亲。母熊的身体紧绷了一瞬间，双眼警惕地盯着他。杰克屏住呼吸，他知道自己的一举一动都可能决定自己的生死。然而母熊并没有发动攻击，而是迟疑地低下头，嗅探着那条包裹着幼崽的毯子，似乎意识到这并不是威胁，而是一种保护。趁着这个时机，杰克又拿出另一条毯子，小心翼翼地铺在通往储藏室门口的雪地上，为母熊和幼崽打造出一条温暖的通道。然而他的双手已经被寒冷冻得麻木，他知道自己不能在外面待太久，否则自己的处境也会变得危险。一切都取决于母熊的选择，他会信任这条路径，还是选择留在冰天雪地中。母熊试着站起来，但长时间的寒冷与疲惫让他的四肢颤抖不已。他低下头，轻轻地推了推一只幼崽，试图唤醒它，可幼崽依然一动不动。焦虑的低鸣声从他喉咙深处溢出，那份母亲对孩子的担忧在风雪中显得格外凄凉。杰克悄然后退，退到了储藏室的门边，从敞开的门缝里流出的暖气像一道无形的召唤，在冰冷的空气中带来了希望的气息。母熊深吸一口气，彷佛在积聚最后的力量，它终于艰难地站了起来，每一个动作都伴随着吃力的颤抖。他的目光在幼崽和敞开的门之间游移，犹豫片刻后，他低下头，用牙齿轻轻咬住毯子的一角，开始将幼崽拖向门口。毯子减少了雪地的阻力，帮助幼崽滑行，但对于母熊来说，每前进一步都消耗了它仅存的体力。它的肌肉因极度疲惫而颤抖，但母性的驱使让它义无反顾地向前。门口近在咫尺，却像是一条遥不可及的道路。杰克屏住呼吸，静静地站在一旁，看着这场紧张的生死竞赛。终于，母熊拖着幼崽来到了门口，
他的庞大身躯填满了狭小的入口。当室内的暖空气与室外的严寒交汇时，蒸汽从他的皮毛间腾起，像是一种来自生还的象征。然而，这也是最危险的时刻。如果此刻他因恐惧而惊慌，空间的狭小将让他无路可退，甚至可能发生冲突。但最终，求生的本能压过了警惕，他用尽最后的力气，将幼崽拖过门槛，进入温暖的储藏室。一进到屋内，母熊几乎是立刻倒在幼崽身旁，用它庞大的身躯紧紧包裹着它们，将仅存的温暖传递给它们。杰克轻手轻脚地关上门，透过小窗观察着里面的情况。他看到熊母低垂的眼神仍然紧盯着他，里面闪烁着一丝警觉。但随着温暖逐渐渗透进他冰冷的皮毛，那份紧绷的戒备也一点点消散了。外面的暴风雪越来越狂暴，肆虐的小屋墙壁都在颤动，但在储藏室里，奇迹正在悄然发生。幼崽是第一个恢复生机的。起初，他们的身体只是微微颤动，几乎无法察觉，但随着时间推移，他们开始缓慢地移动。母熊低下头，仔细嗅探着每一只幼崽，庞福在确认他们是否真的回到了他的怀抱之中。到了日出时分，幼崽已经完全苏醒，他们的眼睛闪烁着好奇的光芒，开始轻轻地挪动着小小的爪子，紧紧地跟随在母亲的身边。随着体温的回升，他们的动作逐渐恢复活力，慢慢的，甚至开始在狭小的空间内四处探索。这场暴风雪持续了整整2天，在这段时间里，杰克始终保持警觉。每当熊母休息时，他便悄悄地将水和食物放在储藏室门口，以免惊扰它。起初，母熊仍保持高度戒备，但随着时间的推移，它渐渐接受了这个陌生人的存在，不再像之前那样警觉，而是谨慎地接受了这些食物。这是一种微妙的信任。风暴依旧肆虐，但在这个小小的避风港中，生命正一点点复苏，迎来新的希望。第3天清晨，暴风雨终于停歇，外面的世界银装素裹，宛如一片晶莹剔透的冰雪王国。然而，空气中的寒意却逐渐消散，气温缓缓回升。这是几天以来，太阳第一次冲破厚重的云层，洒下温暖的光辉。杰克知道，是时候了，熊应该回归大自然。似乎察觉到了什么，母熊的情绪变得焦躁不安，它的本能在催促它回到森林的怀抱。杰克回想起那个绝望的夜晚，用同样小心翼翼的动作缓缓推开储藏室的外门。清新的空气夹杂着阳光的温暖涌了进来。母熊抬起头，嗅了嗅空气，敏锐地察觉到环境的变化。它站起身，比几天前的虚弱模样判若两雄。现在的它恢复了往日的力量，威风凛凛，不再是那个被风雪逼入绝境的生灵。走到门口，他停下脚步，回头望向远处的杰克。他们的目光在空中交汇，仿佛在这一瞬间达成了一种奇异的默契。没有言语，但彼此都明白了对方的心意。下一秒，母熊迈开步伐，带着幼崽踏入白茫茫的雪地。它的身影在这片苍茫天地间显得如此坚定，步履优雅而从容。杰克静静地站在原地，目送着他们向森林深处走去。黑色的身影在一望无际的雪原中渐行渐远，快要消失在树丛前。母熊忽然停下脚步，回头看了杰克一眼，仿佛是在道别，又仿佛是在表达某种感谢。然后他毫不犹豫地转身，带着幼崽消失在茫茫荒野，只留下雪地上一串清晰的爪印。6个月后，夏日的暖阳洒满大地，
8月的某个午后，杰克结束了一次难得的城镇采购，驾着他那辆老旧的皮卡，沿着蜿蜒的山路驶回自己的小木屋。引擎发出沉闷的轰鸣声，回响在山谷间。这几个月来，严冬已然过去，他频繁地外出拍摄，记录着大自然重焕生机的点滴瞬间。转过一个弯道时，他猛地瞪大了眼睛，前方的道路中央赫然站着一头庞然大物。杰克本能地猛踩刹车，轮胎在湿滑的路面上打滑，卡车剧烈晃动，险些撞上路边的一棵大树，最终在仅仅几英寸的距离内停了下来。他的双手紧紧握住方向盘，心脏狂跳，死死盯着那头挡在路中央的巨熊。我勒个去！他低声嘀咕，努力平复惊魂未定的情绪。这头熊看起来有些眼熟，那种沉稳而深邃的目光令他想起了某个久远的冬日记忆。是他吗？可这怎么可能？但他盯着那双眼睛的时间越长，心中的怀疑就越加坚定。这的确是那只母熊。然而，它为什么会出现在这里？它为什么一动不动地挡在路中间？杰克尝试重新启动引擎，希望引擎的轰鸣声能吓退它，但熊依旧纹丝不动，只是微微转过头，目光望向前方的某个方向，随后又看向杰克。他的眼神中似乎带着一种难以言喻的不安。突然，轰隆一声巨响，仿佛大地震颤。杰克只觉卡车下方的地面开始轻微晃动，紧接着，一块巨大的岩石从不远处的山崖边崩落，狠狠砸在公路上，扬起漫天尘土。然后是第二块，接着是第三块。短短几秒钟，前方的道路彻底被滚落的岩石和泥土掩埋，形成一道不可逾越的障碍。如果刚才他没有被熊拦住，现在的他恐怕已经被这场突如其来的山体滑坡吞噬。杰克屏住呼吸，心跳急促。此刻，他终于明白了，母熊不是来攻击他的，而是救了他一命。他冒着生命危险，挡在他的车前，阻止他驶入死亡陷阱。滑坡的轰鸣逐渐平息，尘埃缓缓落下，世界重归寂静。母熊低低地吼了一声，转身向路边走去，停在一棵树下。杰克紧盯着它，只见从树后缓缓探出2个小脑袋，2只健壮的幼崽，它们的毛发在阳光下泛着柔和的光泽，显然成长得很好。母熊最后回头看了杰克一眼，目光深邃而复杂，仿佛在确认他已经安全。随后，他毫无留恋地带着幼崽转身离去，消失在森林的阴影之中。杰克仍然坐在驾驶座上，久久未能回神。他的目光在熊离去的方向与前方被山石堵住的公路之间游移，心中百感交集。阿拉斯加的荒野教会了他许多生存法则，而今天他学到了一堂最重要的课。有时候，大自然的回馈往往来自最意想不到的地方。他深吸了一口气，缓缓调转方向盘，沿着漫长的山路返回小屋。今天的经历将不仅仅被记录在相机的胶卷里，更会深深铭刻在他的灵魂深处。感谢您收看今天的故事。如果您喜欢，他发现自己被粗麻绳紧紧绑在一棵粗壮的云杉树上，手腕和脚踝处的绳子勒得生疼，已经渗出了血丝。3天前，他在巡逻时发现了一伙偷猎者正在猎杀一头母熊。为了阻止他们，他与偷猎者发生了激烈的冲突。最终，偷猎者仓皇逃窜，却在临走前将他绑在这里，还抢走了他的通讯设备和急救包，只留下他在这片人迹罕至的森林里等死。这是偷猎者对他多年来打击非法狩猎的报复。
伊万挣扎了几下，绳子却越勒越紧，粗糙的麻绳磨得皮肤火辣辣的疼。就在他绝望之际，一阵沉重的脚步声从远处传来，越来越近。他抬头望去，心脏瞬间提到了嗓子眼。一头体型庞大的棕熊正站在距他不足10米的地方，琥珀色的眼睛死死盯着他，眼神深邃，让人看不出情绪。这头棕熊足有3米高，浑身覆盖着浓密的深棕色毛发，肌肉线条在毛发下清晰可见，锋利的爪子像镰刀一样闪着寒光，空气仿佛凝固了。伊万能清晰地听到自己的心跳声，他紧紧闭上眼睛，心想终究还是逃不过一死。突然，棕熊用后腿直立起来，庞大的身躯高耸在伊万上方，一只巨大的爪子猛地挥了下来。伊万下意识地缩紧身体，可预想中的剧痛并没有到来，只听到砰的一声巨响，爪子精准地落在了绑在树干上的绳子上，震得伊万的肩膀发麻。棕熊没有停顿，再次挥起爪子，一下又一下地朝着绳子猛击。伊万愣住了，一个不可思议的念头在他脑海中浮现：他不是来攻击我的，他是在救我。棕熊猛地趴下，巨大的头颅凑近伊万，嘴巴离他的脸只有几英寸。他用鼻子在伊万身上嗅了嗅，发出一声低沉的低吼，然后咬住粗绳，用尽全力拉扯。可绳子被夜露打湿后变得异常坚韧，任凭棕熊如何用力，都纹丝不动。棕熊似乎被激怒了，他愤怒地低吼一声，用爪子猛击树干，力道之大，让树皮碎片四溅。随后，他用爪子小心翼翼地撕扯着绳结，动作精准得如同外科医生，生怕锋利的爪子不小心划伤伊万。就在这时，伊万的目光落在了棕熊侧面，那里有一道长长的锯齿状伤疤，部分被毛发遮住，却依然清晰可见。这个伤疤像一把钥匙，打开了伊万尘封的记忆。他僵在原地，不敢相信自己的眼睛。3年前的初春，西伯利亚的森林还覆盖着残雪。伊万在巡逻时，发现一头小熊在母熊的尸体旁瑟瑟发抖，母熊身上有明显的枪伤，显然是被偷猎者射杀的，而小熊的侧面有一道深可见骨的伤口，参差不齐，应该是在试图保护母亲时被偷猎者划伤的。伊万心疼不已，他小心翼翼地靠近小熊，小熊起初充满警惕，发出凶狠的低吼，却因为伤势过重，连站起来的力气都没有。伊万将小熊抱在怀里，带回了自己的林间小屋，悉心照料了2周。他每天为小熊清理伤口，更换绷带，用奶瓶给它喂温热的羊奶，晚上还会把它放在自己的床边，用毯子裹住它，为它抵御寒冷。在伊万的照料下，小熊的伤势渐渐愈合，也对它产生了依赖，每天都会跟在它身后，用头轻轻蹭它的腿。当小熊完全恢复健康后，伊万忍痛将它放回了森林。他记得那天，小熊走了几步就回头张望，发出不舍的低吼，直到消失在密林深处。伊万从未想过，他们还会以这样的方式重逢。小家伙，真的是你吗？伊万嘶哑地喊道，声音因激动和虚弱而颤抖。棕熊抽动了一下耳朵，停下了撕扯绳子的动作，转过头，琥珀色的眼睛直视着伊万，那眼神里有认同，有记忆，还有一种跨越时光的羁绊。他轻轻地用头蹭了蹭伊万的脸颊，动作温柔得不像一头凶猛的野兽。就在这时，一声遥远却清晰的狼嚎打破了森林的宁静，棕熊立刻僵住，耳朵竖得笔直，警惕地望向声音传来的方向。紧接着，第2声、第3声狼嚎接连响起，越来越近。伊万心中一沉，
狼群来了。这片森林里的灰狼异常凶猛，通常群体捕猎，连成年棕熊都要避让3分。棕熊没有选择抛弃伊万，反而更加急切地攻击着绳子，用爪子撕扯，用牙齿啃咬，强有力的下颚紧紧咬住粗壮的绳索。一根绳子开始松动，然后啪的一声断了。伊万的胳膊稍微能活动了一点，可就在这时，树干间闪过几道灰色的影子。第一只狼从灌木丛后走了出来，那是一只高大的灰色公狼，黄色的眼睛里满是凶光，死死地盯着他们。紧接着，第2只、第3只，一共6只狼，形成一个半圆形，慢慢地收紧包围圈。棕熊立刻转过身，用庞大的身体将伊万护在身后，发出一声震耳欲聋的低吼，声音低沉而威严，让伊万的脊背发凉。可狼群并没有退缩，领头的公狼口鼻处有一道明显的伤疤，他仰天长嚎一声，发出了攻击的命令。狼群齐声向前逼近，眼神中充满了贪婪。棕熊面临着艰难的抉择，继续救伊万，就无法全力应对狼群；若转身迎战，伊万还被绑在树上，必然会成为狼群的猎物。他没有丝毫犹豫，果断地转向狼群，用后腿直立起来，巨大的身躯高高耸立，仿佛一座小山。一声响亮的咆哮从他的胸膛中爆发出来，充满了愤怒和决心，像是在宣告：我会守护他到最后一刻。领头的公狼不甘示弱，也发出一声咆哮。狼群立刻分成2组，左边3只，右边2只，试图从不同方向发起攻击。棕熊灵活地转动身体，先是挥爪驱散了右边的2只狼，又迅速转身将左边扑来的狼逼退。狼群采用了群体战术，不断用佯攻消耗棕熊的体力。趁棕熊分心之际，左边的2只狼悄悄绕到伊万身边，蹲伏在地，黄色的眼睛闪着凶狠的光芒，随时准备发起攻击。伊万心急如焚，用尽全力拉扯绳子，绳子慢慢松动了一些，可狼群已经逼近到不足10米远。棕熊很快发现了险情，他猛地转身，发出一声怒吼，声音震得树叶簌簌掉落，吓得那2只狼连连后退。可就在这时，领头的公狼抓住机会，猛地冲到棕熊身后，锋利的獠牙深深地扎进了他的大腿。棕熊痛苦地咆哮一声，巨大的身体猛地一甩，将领头狼甩飞出去。狼在空中翻滚了几圈，重重地摔在地上，却很快爬了起来，甩了甩头，再次露出獠牙，准备发起攻击。伊万眼睁睁地看着棕熊为了保护自己，与狼群浴血奋战，而自己却无能为力，心中充满了愧疚和愤怒。他更加用力地拉扯绳子，手腕被勒得鲜血直流，也浑然不觉。棕熊彻底被激怒了，他发起了猛烈的反击，猛地扑向一只狼，锋利的爪子直接拍在狼的背上，只听咔嚓一声，狼的骨头被打断，发出痛苦的呜咽声，一瘸一拐地逃离了战场。狼群见状，犹豫了片刻，他们虽然凶猛，却也懂得权衡利弊。一只狼受伤，棕熊又如此顽强，继续战斗得不偿失。棕熊没有追击，而是朝着领头狼迈了2步，挺直身躯，发出一声震天动地的吼叫。他张大嘴巴，露出巨大的獠牙，举起前爪，做出攻击的姿态。领头狼迅速评估了形势，知道再打下去没有胜算，他厉声嚎叫一声，下达了撤退的命令。狼群慢慢后退，始终保持着警惕，没有背对着棕熊，直到消失在森林的阴影中。伊万知道狼群并没有真正离开，他们很可能还在附近潜伏，
等待再次攻击的机会。棕熊站在原地，呼吸急促，胸口剧烈起伏，战斗让他耗尽了体力，鲜血从他大腿的伤口滴落，在地上形成一滩暗红色的血迹。可他的眼中依然燃烧着坚定的火焰。他仔细聆听着森林的动静，确认危险暂时过去后，才缓缓转过身，再次走向伊万。他的目光清晰而坚定，仿佛在说：“我不会放弃你。”棕熊再次咬住松弛的绳索，用尽最后的力气拉扯。伊万也拼尽全力配合，扭动身体，拉扯手臂。啪的一声，又一根绳子断了，紧接着是第二根、第三根。当最后一个绳结被棕熊咬断时，伊万再也支撑不住，向前倒了下去，脸朝下摔在草地上，浑身虚弱的连抬起头的力气都没有。棕熊俯身，用鼻子轻轻嗅了嗅伊万，确认他没有大碍后，才在他身旁瘫倒下来，和伊万一样疲惫不堪。他大腿上的伤口还在不断渗血，疼得他时不时发出低沉的呜咽声。伊万挣扎着爬到背包旁，偷猎者虽然抢走了通讯设备，却丢下了他的背包。他从背包里拿出急救包，鼓起仅存的力气，爬到棕熊身边。棕熊警惕地看着他，身体微微绷紧，却没有离开。别怕，小家伙，让我来帮你。伊万嘶哑地说，声音里满是温柔。他小心翼翼地打开急救包，拿出消毒剂和绷带，先用干净的纱布擦拭棕熊伤口周围的血迹，然后将消毒剂轻轻倒在伤口上。棕熊疼得瑟缩了一下，却依然一动不动，仿佛明白伊万是在帮他。伊万用绷带紧紧地缠绕在棕熊的大腿上，打了一个结实的结。完成后，棕熊轻轻地发出呼噜声，不是威胁，而是满满的感激。他们就这样静静地坐在草地上，两个经历了生死考验的生命相互依偎，感受着彼此的体温。过了大约半小时，棕熊率先站了起来，他看着伊万，眼神里充满了疲惫，却又带着一丝满足。伊万知道他要离开了，他鼓起最后的力气，伸出手，轻声说：“小家伙，等等。”棕熊停下脚步，转过身，慢慢走近伊万。伊万伸出手，轻轻抚摸着他的鼻子，就像3年前在小屋里那样，还挠了挠他的耳后。他再次看到了棕熊侧面的伤疤，轻声说：“你长大了，变得这么强壮了。”棕熊闭上眼睛，享受着伊万的抚摸，发出一声轻柔的呼噜声，仿佛在回应：“我记得，我从未忘记你对我的恩情。”他琥珀色的眼睛最后一次与伊万对视，那眼神里包含了太多的东西：感激、不舍，还有告别。然后棕熊转过身，朝着森林深处走去，没有回头，也没有停留，很快就消失在茂密的树林中，只留下伊万一个人坐在原地，心中百感交集。伊万靠着树干休息了很久，才渐渐恢复了一些体力。他捡起地上的断绳，看着上面的齿痕和爪印，又看了看棕熊滴落的血迹，心中充满了震撼。如今伊万依然在西伯利亚的针叶林里担任护林员，他时常会想起那头棕熊，想起他琥珀色的眼睛，想起他为了保护自己与狼群奋战的身影。他不知道棕熊现在在哪里，过得好不好，但他相信他们之间的羁绊永远不会消失。